把他们那两个 VP 全下了就可以了。对，把他们把 VP 全下。谁的 VP 下了呀？有图哥和那个他们俩图的哥，你之前没有下吗？没现在还在呢，波哥和图哥都在呢。他们的 VP 你没下呀？你一直上着呀？现在还在呢，对啊。啊，我还以为我以为你这里把边 VP 都是上去又下了。妹妹，这里边就谁不能下啊？里边你能看着，到时候小伟哥有啊。我不去看其他的，我就你跟我说下谁的，我就下谁的，我不去这里看，边一共就不五个，去管小伟哥下一别个，人的。小伟哥和那个 UP 也要给他上吗？啊，我然后给他上个粑粑，给他上一呵呵呵。个，给 UB 上个满权限啊。图那个小伟哥不能别千万别下，和那个熊哥他俩别下就行了，剩下其全给他他下了。的我不下，我不管其他的，我就管你给我说的人就好了，不啊，那管其行他了，的。现在你下了，图哥下了，波哥下了就 OK 了，就他们三个下了，你们这三个人下了就行了。欧了欧了。啊，就行了，剩下就留了那个熊哥和小伟哥就 OK 了。我要个满权，你看你牛屁，你说你都不超个，你还要个满权限干啥呀？牛屁得说，那我没事也能唠两句呀。我没事，让你跟我一起听一下吹风的感觉呀，扑啦扑啦的，多好！让你们俩在这儿的时候牛屁能还要聊一个吗？那行，牛屁给他整一个吧，叮当的。在我们三个人加上 UP 四个人，对呀、啊，你们四个人就行了呗。这都自己家人，反正这些有这那也没有怎么了，反正都自己家人嘛，各个方面。还行，这个 YY 挺够意思，什么呢？就是让我们下载一个那个 YY 安全中心，只要是我锁住了，就是不管有多钱都踢不了，谁也踢不了。就是这个 YY，这个是真挺够意思。是咱这没钱，就鸡巴几百块钱，后台就几百块钱。那我下了，有屁，我下了，落寞，我撤了，我下了，那个有屁，我下了有屁啊，我这边弄一下子，我把这个卡得查理啊，我又撤了有屁啊，拜拜。